天生表演欲让他打破身高168的入学规定，考进国光。16岁当零演出球，反而被导演相中出道。因为导演会说咔嘛，这个镜头才结束嘛。但是我没有经验啊，对啊，我只有躲在那个油箱后面，哎，没有声音，然后我就冲着镜头说：“好了没有？”传统纺织厂二代，从超跑代理到打造台湾本土播客平台，跟着趋势拼创业。成长的过程当中，都有家人都一直有鼓励，就是做新的东西，尝试新的东西。礼拜天中午1点，台湾亮起来，勇闯新蓝海。